中国农民工拳王扛起韩国小鸡仔，将其狠狠地砸在地上，随后狂砸上百拳，将其狠狠暴揍。凶狠的架势，石头牛来了都拦不住。我为了梦想，然后19岁从工地建筑工，然后成为一个拳手，再走到国际擂台，这个当中我付出了很多。所以说，当初为了训练，我也坚持当过保安，然后送过外卖，然后今天我能站在这儿获胜，我一定会实现我的梦想，成为冠军，然后改变自己命运，给家人更好的生活。所以说我希望大家也要有梦想，为他而坚持，我一定会坚持下去的。首先出场的选手就是中国农民工拳王胡勇，而韩国选手禹成勋知道此战对手是中国人之后，还是一个农民工，心中就非常瞧不起中国选手胡勇，认为中国人不配跟他打比赛。而不管是韩国的媒体还是观众，都一致认为他们的韩国拳王一定能将胡勇打死在擂台上。人不大，口气不小，胡勇一定打得你满地找牙。在比赛正式开始前，望兄弟们动动发财的小手点个赞，小编祝兄弟们发大财。比赛开始，黑色短裤胡勇，红色短裤禹成勋。禹成勋进攻的欲望很强，占据着擂台中央，不断逼近胡勇的内围。胡勇小碎步不断往后撤，在围绳边缘跟对手较量。胡勇的优势就是速度快，力量很强，是一个非常具有实力的选手，要小心。对手现在主动要选择挂飞进地面。整个韩国选手的基础，他们的站立暴击和缠斗能力是不差的，很扎实。胡勇上来以后是选择了折腰，这个非常有力量感的抱摔，但是没控制住，对方是靠在了绳圈边上，再扛起来，看一下砸不砸，砸不砸？对手对方还是防住调整。胡勇现在将对手控制在围绳边，想将对手控制在地面上，最终胡勇一个发力将对手按入地面。韩国选手还打算挣脱控制起身呢，而胡勇尽全力掌控对手，不过最终还是让对手起来了。即便对手起身，胡勇也没有放弃控制对手，还是将对手按在这个把位上，执着的想将他按在地面上。这时候就是力量上的僵持，也非常消耗双方的体能。因为刚刚其实叶梦二也提到了两个选手TKO， 这选手就是暴击能力很强，在这个级别派上也漂亮，一吸两拳，这个连续的输出，击倒了，这是一个机会，继续地面砸拳。在两人纠缠的过程中，胡勇还是尝试将对手按在地面上。韩国选手像鱼一样在地面上挣扎，但还是被胡勇死死控制，拳头狠狠砸在他的身上。禹成勋慌忙逃窜，但胡勇的拳头还是接连命中。韩国选手还有反击的动作，胡勇在重拳砸击的过程中也千万要做好防守，不能被对手给命中了。禹成勋的拳头还是很沉重的真的是这个肉搏战。出手摆拳，再来就是在两个人换拳中他能打着了，后手直拳，又一拳。胡勇这个时候要小心胡勇是选择了右侧的摇闪，这样的话是赌禹成勋重击在左手上。此时禹成勋控制着胡勇，形成背后裸脚的把位。现在的把位还是比较死，双方这场比赛还真是精彩，两人之间的反转不断，胡勇在下方也在不断的转变身位，慢慢挣脱现在的把位。胡勇的地面转换很灵活，从对手的控制下成功脱身。禹成勋在韩国当地的实力很强，地面上的摔揉技术很丰富，好在胡勇挣脱的也非常到位。你看这俩选手的就是自律能力，我们就看非常好，对，身上的肌肉都拉丝了，而且肌肉解析度这个线条真是令人羡慕。胡勇想迎肘，但是没迎到，是头撞到了对方的楣弓，体能就好。对，这个时候的状态其实倒是会让相对放心。两个右手，再来一个。刚刚胡勇体能掉的有一点快了，这个让人也挺担心。第二回合开始了，对手的进攻欲望很强，逼近胡勇的内围，想近身给胡勇造成影响。近身之后，双方进行激烈的换拳。此时的胡勇处在5战5胜的战绩，并且他对战的选手都是很强悍的农民工出身的拳王，为了梦想而战，在工地搬过砖，扛过水泥，当过保安，送过外卖，
如今站在了亚洲最大赛事武汉冠军赛，付出的努力可想而知。非常招人喜。对，这场比赛赛前胡勇可是吃了大苦头了，因为像韩国选手，特别是 Team Med 的选手，他们都是那种极限将，就是他们的赛事体重。和他们的这个平时体重是有区别的，但是万冠军赛的比赛呢，由于限制了这个身体的水分的比例，就是你必须保持在这个位置上，所以对于他们来讲，他们等于长时间把自己的体重维持在一个比较低的这个层面，其实还挺难的啊。胡勇控制对手的一条单腿，一个发力将对手按在地面上。不过宇承勋反压制胡勇，拿到了胡勇的背部，想要再次尝试裸脚，这个把位还是比较深的。胡勇一时间也没有办法挣脱现在的把位，胡勇千万想办法挣脱控制，长时间被控制的话还是很影响状态，体能会被消耗很多。这个裸脚还没盘成，胡勇躺倒在地的这个位置是对的啊，把对方的进攻手放在上边。胡勇是死抓着对手的那个辅助手。长时间的地面纠缠之后，双方重新回到站立。在站立上，宇承勋打得依旧主动，他赛前的狠话都已经放了出来，如果不能将胡勇 KO 的话，那就太没有颜面了。而宇承勋在进攻的同时，也将防守做得非常到位，尤其是对头部的防守。胡勇想赢下这场比赛并不轻松。战力方面，胡勇是重庆人，在北京训练。倒是这个风格，和这个对和这个饮食风格是非常贴的，都很火辣。把手插进去，不要让它落下。现在胡勇也慢慢适应了宇承勋。比赛已经进入到了最终回合，经过2回合的相互试探，能明显感受到胡勇的力量还是更强，多次的重击也能给对手造成不小的影响。最后的时间，胡勇很明显积极的进攻，并且也加强了腿法上的移动，双方拼拳的频率也加快了很多。胡勇的前面的优势还是比较明显，他的上勾还是后手拳都非常沉重，前面明显将对手打晃。杠了一下，给杠了一下。哎，很好，再来继续锁，打回合啊！是胡勇第3回合，我觉得打的还是挺稳的。但是过了2分钟以后这胡勇得需要打一波比较好的进攻，这样的话给裁判留下好的印象。给我动起来啊！胡勇那一拳很沉重，但对手躲闪也非常灵活，要是结结实实命中一拳的话，可能都将对手当场终结了。比赛进行到这里，也没有太多的悬念了。宇承勋现在着急进攻，就是想拿回一点优势，但胡勇不可能给他机会，着急进攻也没有办法，不是太顺。这个在战力层面上，他可能有一段时间上没有碰到能跟自己棋逢对手的这样的选手。战力上不能多拿一点优势的话，对，宇承勋在第2回合当中的这个缠斗，对几次的缠斗的控制，可能会给裁判留下一个这个比较好的这个优势。对，一旦把结果交给裁判，这就不可控。有的裁判可能在这个比赛还有最后的1分半钟，双方都没有任何保留的输出换拳，已经进入到了白热化的阶段。胡勇为了备战这场比赛，私下的训练非常艰辛，可以说是花光了所有的积蓄。后半程的时间，胡勇就是追着对手进攻，不过现在双方的体能都消耗很多，拳头的威力已经不足以将对手终结，体能下降严重，还导致抗击打变弱，所以胡勇还是要将防守做到位。漂亮！再次命中，打火，左右摆拳。边角包括观众啊，也都是在用掌声提醒，这回合所剩时间不多了。胡勇还没爆发，这时候别宇承勋别赶紧爆，胡勇别跟着对手被带走啊！最后10秒爆发一个。应该说啊，2位选手都是对对方的大战终于结束了。这场比赛很精彩，双方展现出了很高的技术水平，最终胡勇点数优势获胜，很精彩，暴揍韩国战神。
大家觉得胡勇打得酷吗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点关注不迷路，下期视频更精彩哦。的时候了，我们再重申一下，胡勇挑战的是前5组的选手，不是谁都行。那也恭喜胡勇在这场比赛里送给对手一个特别有特色的生日礼物啊，而且应该在万冠军赛的排名更新之后进入前5。